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咱接續幾別牧師要甲大家做伙透過《彼得前書》第2章第9節來學習思考一個題目，就是咱基督徒的身份是啥物，以及咱因為這個身份愛大的責任是啥物貨。所以咱先要領受上帝話進前，咱先同心來祈禱。親愛的主，阮深信你的話充滿開力，會當調整更新、改變阮的生命。求主這個時刻幫助阮，互阮會當安靜落來，詳細聽你的話，也照安尼去行，來領受祝福。安尼祈禱奉耶穌基督聖主的名，阿門。咱人自從出世到大漢，咱的身上有真濟無同款的身份。舉一個例來講，我佇我的家庭內底，我是牧師娘的丈夫，這是一個身份；我也是兩個囡仔的老爸，這是另外一個身份。我佇教會內底擔任牧師，這是一個身份。我嘛是真濟人的朋友，這嘛是一個身份。譬如講，我佇總會有負責訓練傳道書的課程，所以有真濟傳道書會叫我老師，這攏是我的身份。咱知影每一個人有無同款的身份，佇每一個身份頂面攏有責任。譬如講，咱讀冊的時陣，咱的身份是學生，學生就有學生的責任，咱愛去好好上課，愛遵守學校的規矩。老師若派功課，咱就等於愛寫功課。做一個學生，你知影你這個身份，但是你無要負起你的責任，無要遵守學校的規定，安尼就失去做學生的身份。個另外舉一個例，譬如講，咱舊年10月份，咱有透過選票來選出咱教會中級同工。當然，咱是透過選票，但是咱也相信這是來自上帝的呼召。這群中級同工既然接受上帝的呼召，因有一個身份，就是有的做職事，有的做長老。有這積分了，因就愛貢獻家己的溫書，愛奉獻家己的時間來參與服侍，安尼才對得起家己的身份。所以身份甲責任其實是分袂開的。就是講，若有這個身份，咱對這個身份中間就帶有責任。有一寡身份甲責任是愛透過學習才會當了解。譬如講，我是做老爸了，較學習安怎去做老爸，愛經過學習。有一寡譬如講中級同工，因佇要就任進前，就愛接受中級同工的訓練，就任了愛繼續學習。對安尼，才會當負起家己的責任。學生嘛會相共，學生要去學校上課進前，學校攏會安排新生訓練。新生訓練就是要甲學生講，你的責任是啥物？你愛好好上課，學校的規定是啥物貨？學校設立的目的是要安怎？你要使用學校的軟體甲硬體，圖書館佇叨位？安怎借冊？安怎行冊？學校的宿舍有啥物款的規定？學生攏愛了解這個，因為這是伊的責任，伊愛去遵守，才會當佇學校做好的學習，才配得稱作學生的身份。佫舉一個咧，比如講做過兵的人攏知，新兵嘛有新兵的訓練。新兵的訓練來講，一寡基本的操練是啥物貨？軍中的規定是啥物貨？長官的要求是啥物貨？新兵知影家己的責任，負起責任，才會當配得稱作是軍人。
咱今仔日，咱攏被稱作基督徒，咱是耶穌基督的門徒。咱知影，信徒被稱作基督徒，是記載佇使徒行傳11章。則講門徒被稱作基督徒，是對安提阿開始，就是安提阿遐跟教會設立，人開始稱即群教會人叫做基督徒。啊，佇起初其實這基督徒是一個輕視的稱呼啦，毋是真正面的稱呼。意思是講，即群人是一個黨派，伊是屬基督黨的基督幫的啦但是今仔日，這過去被感覺是一個輕視的稱呼，今仔日這個基督徒這個名詞，稱做咱每一個耶穌基督門徒的榮耀。我就講，我無掠福音做見效，反倒伊感覺伊有這個身份，做一個基督徒，伊感覺真歡喜，而且是一個榮耀。所以如果咱若毋知影咱的身份甲責任，咱做基督徒，咱就無法度活出基督要享受互咱美好的生命，咱就無配得稱作基督徒。常常有人若有無好的見證，講這也配得稱作基督徒。所以咱來學習，到底做一個耶穌基督的門徒的身份是啥物貨？伊有啥物款的責任？聖經中間有真濟所在，攏有講起基督徒的身份，嘛有提起着這信徒應該愛盡的責任。所以接下牧師要用5個禮拜，甲大家做伙來看彼得前書第2章第9節。咱來想看，做一個基督徒，咱到底有啥物款的身份？這個身份都有啥物款的責任？咱來看拄則的聖經中間，彼得前書第2章第9節，這段經文中間有提起着信徒有4種無同款的身份。第一種是被揀選的族類，講被揀選的種族是皇家的祭司，是聖潔的國度，是屬上帝的百姓。其中有一個責任，就是愛去宣揚，愛去傳上帝個福音，傳迄個救人出黑暗入光明國度的耶穌基督的福音。這頭前講4個身份，原本就是用佇以色列人中間，以色列人因認為伊是上帝的選民，因是祭司，是要做上帝甲人中間的一個橋樑，是聖潔的國度，是被上帝分別為聖的，上帝國的國民，是屬上帝的百姓。這以色列人因認為安尼。今日彼得前書的作者，將這以色列人因對家己的立場，來用佇基督徒身上，表示基督徒是一個新的以色列百姓。所以咱信上帝的人身上，咱有這真特別的身份，每一個身份攏帶有責任。所以咱要用5個禮拜的時間來看這4個身份甲咱的責任。咱今日要來看的是第一個身份，就是被揀選的種族族類。首先，咱看今日的經文一開始就安尼講，獨獨恁是被揀選的族類，還是講新翻譯是翻譯做被揀選的種族。這是咱第一個身份。這個身份有3種意思。第一個意思，咱是被上帝揀選的選民。
這攏是因為上帝的恩典，因為上帝恩典的競選。聖經中間安尼講，這耶穌講的，講毋是恁敬我，是我敬恁，而且要派恁去結迄個常常直直的果子。我是台南聖院畢業，佇台南聖院的禮拜堂的上頭前有一排字吼，是這段聖經節的古文，就是咧提醒你讀聖學院，將來要去教會服侍，要做上帝的奴僕，愛清楚一點，毋是恁家己志願要來讀的，恁是受上帝呼召，上帝敬恁。因為上帝恩典經歷來參與佇上帝國的工作。上帝為什麼要競選咱？上帝咧選人，甲人咧選人是無共款。照咱人的做法，甲一般社會的法則，咱若要選家己的團隊，咱攏要揀迄個較好的，對無？比如講咱細漢的時陣。那班上要比賽，分做兩隊，通常攏會揀兩個領袖，這個領袖，因就去先去揀嘛，一人先揀一個吼，要開始揀的人，攏會揀迄個較有利益佇咱家己團隊的嘛。比如講，咱今日若要比賽迄個拔河比賽，咱當然愛揀迄個體格較大張的啊，吼，看起來較有力的，對迄。開始揀，一個揀一個，一個揀一個，攏揀對家己有利益的。這是人咧揀人，因為咱人是看外表，甲看這人的條件來決定要選到倒一位。但是上帝咧選人無共款，上帝選咱，毋是因為咱真好，咱無缺點，毋是因為伊介意咱，毋是咱可愛，是因為上帝的恩典。聖經中間，咱看上帝咧選人，確實真特別。伊選到亞伯拉罕，選到摩西，選到真濟士師，選到大衛，選到真濟先知。咱若詳細去看因的故事，咱發覺這人攏有缺點，攏毋是完全的人。亞伯拉罕，伊拄着困難的時陣，就兩隻。對講袂出，摩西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，常常受氣，真濟士師攏嘛犯真重的罪，參孫真好女色，上帝競選大衛，大衛是合上帝心意的人，但是大衛看犯偌濟罪。真濟先知攏有伊的軟弱，所以上帝咧揀人，毋是看伊完全，毋是看伊無缺點。上帝使用這個無完美的人，成就伊美好的計劃。親像上帝揀你甲我，咱攏是軟弱的罪人，上帝嘛揀咱。咱看耶穌咧揀12門徒，咱嘛通了解共款的意思。耶穌的12個門徒，因個性無共款。脾氣無共款，想法無共款，背景無共款，出身無共款，但是耶穌基督經營完全是憑家己的旨意，毋是這人的才能，毋是這人的品格，是因為恩典。所以咱來理解，咱今日被上帝競選，會當成做一個基督徒，耶穌基督的門徒，完全是上帝的恩典。這點咱要清楚。咱既然被上帝恩典的競選，咱就變做歸屬的上帝的百姓。上帝恩典的競選，就是將咱一個罪人對迄個黑暗的中間來救出來，然後安排伊進入迄個光明的國度，親像咱遷戶口相款。咱本來住踮佇一個受魔鬼控制、拉散、敗壞的國度，
上帝咱遷互到咱遷入來光明的國度，咱就無閣受魔鬼的控制，反倒當咱就是屬上帝管轄，歸屬佇上帝。這就成就人的價值。咱本來是罪人啊，但是因為咱屬上帝，所以咱變做有價值的人。咱知影同款一個物件，屬佇無同款的人，迄價值無同款。比如講，舉一個例，一領運動衫穿佇我的身上，甲穿佇迄個大谷翔平的身上，哇，迄價值無同款啊！伊摕去拍賣，咱賣幾啊百萬，啊，穿佇我的，我穿歹了，咱做倒步爾。所以，因為相款的物件，屬佇無同款的人，價值無同款。啊，你若屬上帝，咱就變做，原本就是無價值，變做有價值的。所以，咱有一個責任，就愛活出迄個。上帝擁有咱的價值，互人看見做一個基督徒的光彩，甲伊的價值。這就是咱真重要的責任。這是第一項。第二項，被揀選的族類，第二個意思就是，咱既然被上帝揀選，咱就變做有共同血統。厝內底的人，這是因為耶穌基督的救贖。這個被揀選的族類哈，這族類也是講種族哈，意思就是同族的哈。啊，同族的就是有共同的血統關係。當然，咱是來自無同款的家庭，無同款的老爸老母所生，咱較會有同一個血統。其實，佇遮彼得前書的作者咧講，同一個血統的意思是指屬靈的血統。因為上帝咱揀選，所以咱變做上帝的兒女，變做一個新創造的人。這新創造的人變做有相款屬靈血統的一群人。啊，所以咱自然而然，咱佇教會內底，咱互相稱呼做兄弟姊妹，因為咱是一家人。啊，既然是一家人，咱就愛相疼的一家人。一個家庭若吵吵鬧鬧，不時咧衝突，安尼要算做一個好的家庭。咱是一個相疼的家庭。保羅佇加拉太書中間也咧講，伊講時機成熟，就是主耶穌基督來吼。上帝就差遣伊的囝，對婦人人所生，活佇律法下面，為着要救贖佇律法下面的人，互咱得到上帝囝兒甲查某囝的名分。因為咱是伊的囝兒甲查某囝，上帝就差伊的囝的靈進入咱的心，呼叫阿爸，我的老爸。就是講，當咱接受耶穌基督的救贖了，聖神會感動咱，互咱明白咱是屬佇上帝，咱是也是上帝的囝兒甲查某囝。所以咱無閣再做奴僕，是囝兒。既然是上帝的囝兒，上帝就掠做咱做繼承人。因為咱有共一個信仰，相信耶穌基督的救恩。咱攏誠做上帝的囝兒甲查某囝，啊，所以既然是共一個老爸的囝兒甲查某囝，咱就有共一個屬靈的血統，咱就彼此稱做兄弟甲姊妹。啊，既然是厝內底的人，咱就愛明白咱的責任。第一個，厝內底的人就愛彼此相疼。咱中間有兄弟姊妹拄到軟弱的代志，咱就起來關心，就替伊代禱，來扶持。啊，彼此相疼，才能顯明咱是同一個家庭的人。咱講教會是一個大家庭，就是意思講，咱攏是這個家庭內底
的家人，毋是人客。哦，我時常咧笑講，大概咱來禮拜的時陣，一個牧師攏會佇門口口咧迎接大家。大家禮拜煞了，嘛會佇門口口佇遐甲大家拍招呼。請大家注意哦，迄毋是咧等人客，毋是咧送人客哦。吼，因為恁是家人，吼，厝內底的人，恁毋是人客，吼，恁嘛了做是人客，吼，所以牧師徛佇門口口，毋是咧送客，是安怎？是要甲大家親近，甲大家拍招呼。吼，比如講，我總是袂當。佇阮厝裡，阮囝甲阮查某囝要去上班的時陣，我著徛佇門口口在握手，吼，講你愛記轉來哦，吼，因轉來的時候，我著徛佇門口口來握手，講歡迎光臨，吼，歡迎回家。毋是安尼啊，厝內底人毋是安尼，厝內底人就是講，你拄着有啥物款歡喜的代志，你著去甲厝內底人分享，拄着啥物傷心的代志，嘛愛分享出來，互人會當彼此關心。這才是厝內底的人，愛互相相找。吼，所以毋是咧送人客，請大家注意，你是厝內底的人。既然咱是一個大家庭內底，攏是厝內底的人，咱著愛對這個家庭負責任，對無？囡仔要細漢的時陣，咱照顧伊、培養伊。等伊較大漢嘞，咱著愛分配家庭的代志，互伊做啊。伊愛鬥溜塗骹，愛鬥洗碗，愛鬥整理家庭的環境啊。安尼才是厝內底的人的責任。所以請大家愛明白，咱是一個大家庭，這所在就是你的厝。好，咱來表現出咱家庭的身份甲責任，這是咱愛清楚的。最後一項，這受競選的族類，嘛是代表咱是一個合一三條的團體，因為聖神來感動。這團體是合一的，特別的特質是因為三條來合一。這表現在教會中間真濟方面。譬如講，咱頂禮拜有守聖餐，聖餐的時陣，大家敢袂記這些程序？牧師會先提餅，祝謝，然後掰開了，牧師攏會講這是主耶穌基督的身軀為着咱拍破的，咱逐擺就安尼行來紀念伊。然後旁邊的這個長老。就會將這個餅摕互恁每一個人，摕到了，你毋是馬上食，牧師攏會講，你愛佇心中感謝主，感謝主，咱所有的人攏摕到餅，牧師會講，咱三甲來領受，表示咱是一體，對耶穌基督身軀分出去了，咱一體來領受。因為咱是合一的一體，杯嘛相共，所有人攏摕到杯了，牧師才會講，這是主耶穌基督的血所立的新約，咱就行安尼來紀念伊，咱三甲來領受，大家較做伙啉這個杯，表示咱是合一的一體。所以，親愛兄弟姊妹，聖經中間答應講，你來謙遜溫柔忍耐。用疼心互相寬容，用和平彼此聯繫，盡力保持聖神所賜合一的心。因為上帝創造咱，每一個人有無同款的特質，無同款的思想方式，也會對無同款的角度來看代志。但是因為有共同的信仰，咱合一。為什麼合一在咱教會生活中間遐爾重要？上界主要的原因就是，因為合一是主耶穌基督要離開伊的門徒進前，
替因做的一個祈禱甲祝福。咱若詳細看約翰福音書17章的所在，耶穌要入別進前，要定十字架進前，為着門徒的祈禱，伊安尼祈禱，伊講：我不但為因祈求，也為着遐接受因的信息來信我的人祈求，願因攏合作一。講天父啊，願因佇咱的生命內底，拄啊親像你佇我的生命，我佇你的生命同款。願因攏合作一，為着要互世間人信我是你所差遣的，你予我的榮耀，我也予因，為着予因合作一，親像咱合作一同款。意思講，咱若合一，咱就會當甲耶穌基督甲上帝合一。親像囝甲爸合一同款，所以親愛兄弟姊妹，耶穌為什麼要做這款的祈求？因為伊明白一個教會團體中間，大家攏會有無同款的意見，佇無同款的意見裡面，必須要追求合一的心。合一是上帝呼召咱來領受的一個恩典，咱來看重這個恩典，而且盡力保持。所以今日咱先看咱家己第一個身份，就是被上帝揀選的族類。咱明白，咱是上帝恩典的揀選的百姓。咱明白，咱也是相聽有共同血統的厝內底的人，也是一個合一相聽的團體。透過安尼，咱來見證，咱是主耶穌基督的學生。願上帝讓咱明白，咱是被恩典揀選的族類，有這款的身份，但是嘛唔通袂記起咱的責任。願上帝幫助咱，咱同心來祈禱。是阮的主，阮感謝你的恩典，阮透過你的話來得到幫助。求主幫助阮，成做彼此相聽的厝內底的人，成做一個合一的團體，來榮光你的聖名。奉耶穌基督的名，阿們。